好声音2023开播后，导师阵容立即引发热议，这可是一个全新的导师阵容。但是网友对本季导师的人选提出了比较多的争议和质疑，认为整体实力参差不齐，质疑节目的选人标准。其中归国歌手刘宪华遭到网络上的集中抨击，被贴上三无导师的标签。一是无流量。刘宪华在韩国发展多年，国内知名度有限，他虽出道于偶像团体，但并未获得太高人气，许多网友直言从未听说过他，明显不符合能吸引观众的要求。二是无代表作。对于国内的观众来说，刘宪华先有脍炙人口的经典之作，因此网友质疑他是否有足够的创作与指导经验，能否以艺术论斗技。三是无资历。相比其他资深导师，刘宪华在歌唱领域的从业时间较短，资历尚浅，网友认为以其当前知名度与地位，不足以担当好声音导师。但是这显然是对他发展历程的误读，也反映出国内对归国艺人的固有偏见，以及两地文化差异带来的互视期。刘宪华在韩国发展多年，作为 Super Junior 子团 Super Junior RAM 的成员出道，他得到了初期人气积累，但受团体活动影响，个人发展空间有限，终日重复训练和宣传行程，他的个人才华难以被观众看到。而且与组合的队长韩庚相比，刘宪华并未获得等量关注，也许和他不擅长中文有关吧，因此与中国观众距离感更远，在国内人气聚集较少。2010年，刘宪华推出个人单曲 Burning， 正式以 solo 歌手身份出道，但多年团体活动形成的偶像印象难以褪去，后续发展并不顺利。回到中国后，他面临从零开始建设人气的困难。刘宪华先是在各类综艺节目亮相以增加曝光，但多年积累的综艺经验放在中国却不被观众接受。他在韩国综艺中吃力求存的搞笑模式，如亲密接触女嘉宾，在中国综艺频频触礁，被视为油腻。例如在花样姐姐中，刘宪华亲自为女嘉宾涂抹防晒霜，动作亲密，让人看得尴尬。在极限挑战中，他让热巴帮忙塞枕头的举动也被视为越界。在向往的生活里，他对女排队员的殷勤也让观众看到不适。另外，刘宪华在多档综艺里表白女嘉宾，如告白胡可、表白陈都灵等，也被认为过于直接，使观众感到不适。由于对两国文化差异的理解不够，刘宪华机械复制其在韩国综艺的模式，结果落入油腻的刻板印象。这也是他在回国发展道路上需要改进之处，才能真正适应中国娱乐环境。与此同时，刘宪华的语言表达也遭遇质疑，他的母语是英语，韩语只能勉强应付工作，而中文表达更是一直存在问题，受到许多网友诟病。这在以华人为主的韩国群体中不突出，回国后就成为易受攻击的短板。刘宪华的中文发音不够标准，常常带有韩国或英语的口音，词语使用也不够恰当，经常出现语法错误或者词不达意的情况，这在他主持综艺时就会暴露出来，给观众一种不专业的感觉。因此对于刘宪华成为好声音2023导师这件事，许多网友直言让他先练好中文再来做导师，否则语言问题会影响指导工作。然而我们对于外国人的中文要求往往与其肤色和我们的亲疏息息相关，对于白人或黑人，只要能说几句中文就会获得称赞，而相貌与我们较为接近的亚洲面孔，大众的期待就明显提高。对于在韩国长期生活的华人艺人来说，形势更复杂，韩国民众赞扬他们韩语流利，但一旦回国，粗浅的中文却被部分人视为崇洋的表现。然而长期生活国外的人深谙语言习得的艰难，环境和使用场景的不同都会影响语言的熟练程度，同时掌握多种语言的转换也是一个难点。所以我们不应轻视他们面临的困境，而要抱以同理心，给予时间适应，而不是以主观标准要求他们无缝切换语言能力。类似困境也发生在其他归国艺人身上，宋雨琦和周杰琼都是在韩国发展多年后归国的艺人，由于两地文化差异，他们在中国综艺节目中的表现曾多次引发不礼貌争议。以宋雨琦为例，他刚加入奔跑吧时就在泥潭大战中用枕头猛拍杨颖，被认为不尊重前辈，缺乏综艺场合应有的分寸。虽然他后来成为固定成员，但言行举止时有过界之嫌，如调侃郑恺的身高和实力问题，这些直接的表达方式在韩国是正常的，在中国则容易引起争议。周杰琼也曾在某综艺中抢话筒的举动被批评不礼貌，这成为他的心结。其实这也源自两国对综艺的不同要求，他在韩国养成的表演方式回国后效果不佳，由于长期生活在韩国环境，他们对中国文化的理解还存在局限，一时难以适应中国观众的审美口味，所以需要一个适应时期。但观众的期待感和包容度都有限，使他们的回流之路充满荆棘。但是我们需要正视归国艺人面临的困境，不应轻易给出负面标签，理解两地文化差异，给予时间适应和成长，而不是基于先入为主的偏见评判他们，互相包容理解，才能始终韩文化艺术交流更顺畅。
然而，尽管他是一位如此卓越的音乐人，却没有一首有代表性的作品。在许多人的心中，一提到他的名字，很多人竟然对他毫无所知。那么他的才华到底是在何处释放呢？刘宪华出生于加拿大，在六岁时开始学习古典小提琴，八岁时开始学习钢琴，十一岁开始学习芭蕾舞。在十五岁时，他学会了电子小提琴，并于十六岁时在加拿大皇家音乐学院的小提琴十级考试中获得了银质奖章的表彰。2006年，他以一名练习生的身份在韩国出道。除了张艺兴之外，他绝对是最优秀的练习生之一。2013年，刘宪华发布了首张专辑《Trap》，其中的引人入胜的旋律以及他台上的表演，令人惊叹不已，并且一度引发了 Trap 热潮。专辑的销量几乎媲美周杰伦的《叶惠美》，刘宪华凭借这首歌在音乐界迅速崭露头角，成为最为出色的韩国练习生之一。专辑的四个版本更是直接成就了他的神话。然而，很少有人知道，这位屡获殊荣的音乐天才是韩国出道最惨的艺人之一。他在17岁出道时就遭到了全球的敌视，第一次登台就遭到了粉丝们的屏幕扔击和辱骂，仅仅是因为他是后来者。粉丝们担心他的到来会占据团队中其他成员的位置，因此对他进行了抵制。当时他甚至被公司搁置，但他并没有因此而气馁。相反，他更加努力地学习创作音乐，直到2013年推出的 Trap 彻底改变了他的命运。十年前的这首歌即使放在现在仍然耳熟能详，而他的实力远不止于此。2018年，他为一部电视剧创作的 It's You 连续两年获得韩国 OST 排行榜第一名的成绩。他用实力彻底回击了当初对他的质疑者们。刘宪华这几年的工作重心开始转移到内地，开始大量参加各种综艺节目。他依旧凭借热情、努力、蠢萌、逗逼、可爱的形象在中国开始圈粉无数。而好声音这一次有刘宪华的加入，可以这样说，刘宪华是被低估的一位导师。选手一上台，刘宪华一开始点评就能说到选手的缺点，就能让选手信服。最后首期节目，刘宪华是抢到最多选手的评委。从这一点就能够看出刘宪华的实力来，毕竟刘宪华有没有资格坐到评委席上，选手心里是最清楚的。原来刘宪华就是用这一嗓子差点让方文山跟周杰伦分道扬镳。他一开口把田震唱的鸡皮疙瘩掉了一地，梁咏琪也满眼震惊。然而这还不是刘宪华真正的封神现场，当年一首 How to Love 直接让他成为乐队公敌，因为他一个人就把整个乐队的活都干完了，甚至拿一个空酒瓶就能敲击出美妙的旋律，钢琴、小提琴更是手到擒来，不愧是被韩国网友称为最强练习生的男人。那么刘宪华到底有多牛？五岁学习古典小提琴，六岁学钢琴，十岁被加拿大交响乐大师收为首席弟子，16岁来到加拿大皇家音乐学院十级奖章，2006年在韩国以练习生身份签约 SM 公司，因为太过优秀直接空降成 Super Junior 成员。要知道此时该组合已经是红遍亚洲的顶级男团，所以正因如此，木秀于林的刘宪华遭到团粉的强烈抵制，无奈之下只能暂缓星途，前往伯克利音乐学院进修。3年后，当他带着首张个人专辑回归时，差点掀翻整个亚洲乐坛，一首 Trap 火遍全球，专辑销量直逼周董10年前的神专叶惠美，连续霸榜各大音乐榜单3年。凭借这首歌，他被韩国网友称为史上最牛练习生，硬生生靠个人实力在乐坛杀出了一条血路。可惜 Super Junior 的粉丝并未因此放过他，甚至一些极端的粉丝还在演唱会上朝他丢瓶子。最终在声势浩大的抵制声下，刘宪华惨遭公司雪藏，不能以歌手的身份上台表演。而为了事业发展，刘宪华只能曲线救国，通过综艺来让更多人认识他，从而了解到了他的音乐才华。所幸优秀的人总会被人看到。14年，他在《真正的男人》中因跟患有抑郁症的军犬搭档，他在地上头埋进狗盆哄军犬吃饭的状态，改变了所有韩国人对他的看法。韩国甚至为他修改宪法，规定退役军犬也能被人领养。此后，刘宪华终于可以光明正大的以歌手身份登台表演。不过或许是骨子里也有喜剧人设，回国发展后向往的生活成了网友对他最大的误解。直到2023年在时光音乐会中的惊艳亮相，他的音乐才华终于被更多人看到，如今更是在好声音中担任导师，跟前辈周华健同台也丝毫不落下风。